最近超火的酸奶罐罐来到甲洞啦，新开张有买1送1优惠哦。Pink 粉色网红酸奶店来到甲洞啦。请问一下，你们的优格饮料有什么特别哦？我们的优格饮料都是现点现做的，全部都是用新鲜的优格，特别浓稠的。什么招牌饮料介绍？要小罐的话呢，就是海盐凤梨，大概这样大罐，只需要9块9。如果是大罐的饮料的话呢，我们有杨枝甘露或是蓝莓500 ml 的 size。我们所有优格 drink 的水果都是新鲜水果。酸奶饮料新鲜制作，用机器风改，独创酸奶罐罐。海盐凤梨芝士酸奶，现开现喝，香香的黄梨味带一点咸味，味道很特别，很好喝捏。水果酸奶新鲜现打，倒入透明罐罐，用机器风改，透明又好看。杨枝甘露酸奶，先搅拌，喝起来有很浓郁的芒果味，还可以吃到柚子和芒果果肉。花青蓝莓酸奶，直接插吸管就能喝啦，喝起来酸酸甜甜，非常开胃。草莓牛油果酸奶，芭乐粒粒酸奶，青提香柠。这里也有卖茶饮哦，很清新自然的茶香味。新开张有买1送1优惠，买大罐送小罐酸奶，赶快打包1大袋回家慢慢享受咯。就在甲洞面对面板面隔壁。